机场动物园，准备要开始喽。好，售票员老板先帮我们盖章。好。你们有几张票？2张。给你们，谢谢。可以进去了，走吧。我们先去看大象，因为大象离我们最近。大象的鼻子是很长的，就像长颈鹿一样很长。对，只是相反而已。大象的鼻子是长的，长颈鹿脖子是长的。我们先去看大猩猩吧。等下哪？OK。大猩猩黑黑的，蓝蓝的又黑黑的，而且还有强壮 muscle 哎，长颈鹿哎。对。长颈鹿你好。你怎么跳起来了呀？哎，时间到了。我们要回家。我不想回家，我也不想上学。可是明天就要上学啦。但是我就不想上学。那妈妈走了。我不想上学。我不想上学。我就不想上学。我就不想上。妈妈，你在哪？长颈鹿。小孩，为什么你妈妈不见了？因为我不想上学，我一直走呢，我不想上学。没关系，我家很大，你可以睡我家。好。咕咕咕，咕咕咕，第二天到了。请给我一张票。给你，谢谢。你在这边。开始。走走走。大猩猩，请问你们家有我宝贝吗？没有啊。长颈鹿，长颈鹿，长颈鹿，请问你家有我宝贝吗？有，他现在在睡觉。那你可以请他出来吗？可以。宝贝，你看，昨天晚上你因为不回家，所以呢，你就在外面的动物园的走道上，幸好长颈鹿有保护你，要不然你就在这边睡觉了。你去跟长颈鹿谢谢吧。长颈鹿谢谢，对不起妈妈，我是不小心走呢，我不想回家的。那你先去跟长颈鹿拍照吧。真的好了吗？好了。咯叽咯叽咯叽。好了，走，我们怎么回家？妈妈拍照了。昨晚的票你有拿好吗？有，你这是旧的票。哦。售票员姐姐，我们这个票可以带回家吗？可以呀。但
那需要折票吗？不行。好吧，那就是。走吧，我们回家吧。回家了。OK。我们的戏也完了。完了。